各位朋友啊，高志凯呢曾经访问过金灿荣，两个人谈过武统台湾的方式问题。当时呢，这个高志凯先生问金灿荣，说是要多长时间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呢？金灿荣教授是这么说的，说如果是特别急的话呢，那就几个小时就解决台湾问题。他提出的叫做高烈度的统一台湾的方式，当然了，能够和平统一是最好，因为两岸都是中国的同胞。高烈度的方式用几个小时就解决的话呢，那肯定会造成台湾同胞不小的这种损失啊。这种思路呢，倾向于采取烈度巨大、时间较短的总动员的方案，而非长期的围困或者是威慑的策略。这个战略转向的深层逻辑呢，就是隐藏在从俄乌战争与中国的新冠防控汲取的经验之中，对吧？那么第一个呢，如果是从战略逻辑来看呢，俄乌冲突就是一本生动的战争教科书，展示了现代战争的复杂性。俄军前期遭遇的挫折与后期的调整呢，为我们提供了关键的借鉴。俄军呢，在这个库皮扬斯克方向展开的地下奇袭与空中打击的联合攻势中，短短48小时就推进了30公里，控制了一半的城区。这种闪电战模式的复刻呢，展示了速度在现代战争中的决定性的意义。乌克兰战场的经验表明，长期的战争不仅会导致制裁机制的固化，还会引发战争风险外溢。当战争陷入消耗战，双方都会不可避免地背上沉重的负担。比如说，俄乌一天之内就在扎波罗热、顿涅茨克、卢甘斯克方向3个方面爆发了158次的战斗。这种高烈度的冲突所带来的损耗是任何的国家都难以长期承受的。现在呢，俄军开始依靠4到6人组成的小型破坏组织，实施纵深的渗透战术，通过渗透撤离再攻击的循环战术袭扰乌克兰的后勤体系。这种打完就跑的非对称的战术与传统的大规模装甲突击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展示了现代战争的形态的多元化。从动员的维度来看呢，新冠疫情的意外成了检验中国社会动员能力的试金石。从疫情的防控中呢，获得了关于社会承受力的一个珍贵的数据。实践表明，大约3个月的全国总动员是民心高度凝聚、官僚系统有效运作的黄金的窗口期。在这段时间内，社会秩序稳定，民众的配合度高，行政机器呢能够高效的运转。当所谓的临时性动员延长至3年，即使只是半动员状态，大部分民众在经济上也难以继续承受。更严重的是，长期动员会催生官僚系统的扩权现象，最终导致民生问题与社会的内部矛盾的激化。从这个角度来看呢，短期高烈度战争的社会成本呢，远低于长期冲突。在俄乌战场上，俄罗斯民意支持军事行动却不支持总动员的矛盾心态，也从侧面印证了民众对长期战争的承受力是有限的。相比之下，在对台、对日、对美的问题上，大陆的民意呢更支持总动员和全面的战争，这为短期的决胜战略呢提供了民意基础。从力量的对比来看呢，现代战争的决定性因素早已超越了传统的军力对比，信息与心理层面的较量呢同样至关重要。台军为了应对解放军军机的频繁绕台的长航训练，不得不动员从最高指挥部到陆海空3军的一整套的应对机制，号称有10项战备动作，但随着解放军绕台频次的增加，台军将付出极大的人力和装备的损耗，最终必然会疲于应对。但随着解放军绕台频次的增加，台军呢也会产生一种懈怠的心理。台海兵推的结果呢，也同样揭示了台湾防务的脆弱性。大陆组织的区域拒止、实体隔离、全面侦测、精准打击都直指台湾的防务弱点。海岛东部的防卫相对的薄弱，且海空兵力高度集中，多数军事设施均为固定式，易遭封港、控场
或者是精准打击存活率低。信息壁垒的瓦解也同样在改变游戏规则。大陆的社交媒体平台使台湾的年轻人对大陆的真实的生活水平有了更直接的了解。当认识到战败自身也没啥损失，生活也不会差多少，甚至可能会变好的时候，台军士兵坚守阵地为台独政权陪葬的意愿将大幅的降低。从战略的格局来看呢，在台海的兵推中，大陆组提出对金马外围这个岛屿围而不打的策略，因为金马现有的火力不强，威胁不大，没必要浪费兵力火力夺取，只需要标定一个火力监控，即可发挥变相的绑架驻军的作用，使其成为谈判的筹码。对于外部的干预呢，特别是美日联合围堵，必须要有充分的准备。美国凭借其全球第一的军事地位，把台湾问题视为其在亚太地区的一枚棋子。为此呢，需要展示出足够强大的这种反介入的态度和能力，会让美国呢不敢轻动。事实上呢，兵推的结果也显示这个大陆方面呢，并未如近年的一般想象直接攻击台北，而是夺取台湾周边的离岛，建立中继基地，部署飞弹、无人机，这种避实击虚、东西夹击的战术呢，正是基于对台海的军事地理和现代战争形态的一个深刻的理解。从历史哲学的角度来看呢，高越度的全面战争与全国的总动员被视为和平无望后的一个最佳的选项，其背后是霹雳手段、方险、菩萨心肠的一个道德逻辑。短时间内多消灭敌人是为了长期少杀人，这一看似矛盾的观点，实则蕴含了深刻的中国的战略智慧。战争的历史经验一再告诉我们，准备越是充分，过程呢就越是顺利，对方呢崩溃的就越快我方的将士牺牲就越少。当台独政客声称自己上山打游击的时候，试问他们能够忍受1个星期不能洗澡、没有热食物、没有抽水马桶和厕纸的日子吗？其实一旦开战，台独的政客们很可能立刻就坐飞机飞往美国，但美国届时是否还会要这些废人，则是一个未知数。在这种情况下，大量的台军起义单食湖江以迎王师，几个小时就全岛投降的可能性确实存在。历史不止一次的告诉我们真正的战略家总是在准备最坏情况的同时争取最好的结果。今天的战略选择将决定我们明天看到的是旭日东升下的统一，还是漫长黑夜里边的一个对峙。那对于这个美军方面，他们会做出什么样的反应呢？经过了中国大陆的93阅兵和这个先进的6代机、激光武器空天飞机这个连续的科技的碾压暴击以下，美国的浑浊的双眼顿时变得清明了起来。今天最新的消息传来，美国又怂了。最新的华盛顿的这个速报就是世界末日对撞美国决定制定对台战略要避免核大国的大战，美军的介入将引发灾难性的核大战的后果。根据华盛顿邮报6日的报道，美国对台战略正在成型，美方正在制定一项有限承诺的军事战略。什么叫做有限承诺呢？其一是有限承诺对台湾的直接防卫台湾的这种承诺没有了。其二是离岸平衡，建立责任分担的同盟体系，别指望我美国傻傻的自己冲上去，北约和这个欧洲你们要给我个准话你们上不上谁敢说上对吧？美国的战争部的政策的次长，他呢这个叫科波吉，他的克制派的观点虽然承认台湾战略地位的重要性，但也警告台湾是东亚的火药桶，
更倾向于强化台湾的自我防卫能力。科波吉认为呢，美国的资源有限，无法将所有的地区都视为核心的利益。防卫台湾是否属于美国生存的利益，是现阶段两派人物核心辩论的焦点。一派人呢支持积极介入者主张呢，美国应明确承诺协防台湾，采取战略清晰的策略，以取代模糊立场。他们的观点是，台湾处在第一岛链的重要的战略位置，目前的体制呢与美国相吻合，及半导体产业的全球领导地位足以使其成为美国必须保护的对象。克制派严重警告，台湾是东亚的火药桶引爆点，若直接介入恐引发灾难性的严重后果。这些人主张应该协助台湾自我防卫，将其打造成一支豪猪，以其自身的实力下足北京。克制派的强调，美军若直接介入台海冲突，代价将远高于利益。为了避免两个核大国之间的世界末日的对撞应该凌驾于其他的战略目标之上。现在呢，美国现在已经是怂了，朋友们改了这个真正的台海之战打响的时候，美国我一直说，这些年我一直说不敢介入，而且也没有能力介入。而中国现在呢，好像有一派军方的这个将领就是想把美国、日本、韩国都拖进来围而不打，叫做围点打援，一次性的把美国和日本、韩国的军力在亚洲解决掉，彻底改变这个世界的军力的格局美国现在看来人家不上当台独分子们，你们对此怎么想我们音乐吧，咱们下期再聊。